要小心啊，一定要一定要小心，你们手拉手，手拉手走，手拉手。不要，你摔倒了之后你一身泥巴。在这儿，在这儿。别洗了，走吧，看牛。看完再洗，看完再洗，走了。好，走了，看牛了，看完牛再洗。为什么这里也有牛呀？嗯，小牛。我没看过牛，我也没看过牛。这 是小水牛。啊？小的水牛。小的水牛。是吧？不骗你们的。这是小牛，虽然大，但是还是小牛。弟弟，你还看牛不？这牛真的好大，鼻子长了去。小心，从那个石头里石头上面走，石头上面走。石。别吓唬他，还是牛宝宝呢。嗯，小牛。是小牛。哎，我看不见了。那牛才两岁。那还有一只大牛呢。你喜欢小牛吗？没有大牛。两岁就这么大。嗯。牛嘛。好可爱。七岁都冲破这个房子了。冲破房子，那大象。可能比房子大。哎呀，有牛，牛比这还要垃圾，更有牛，什么是垃圾？刚看完猪，再看牛。那个鼻子上的东西是小牛的那个，对，牛鼻子。牛对，牵住它的鼻子。你们赶紧给它吃草。两岁。两岁，嗯。现在给我拿草去拿给他吃，明明很大还是小啊？这个牛好大吗？没见过大的了。那水牛听说能长到1000斤左右。啊？1000斤能长到？大的呀，大的水牛。嗯。这小牛。它是最干的，太棒了。这个树袖子有点脏。怎么办？你千里啊！别让奶奶看到，让姑妈给你弄一下。啊！啊！咬人呢，牛会咬人呢。会，牛会撞人。牛会撞人啊！撞人。它有什么撞啊？哈哈哈哈！它会用头撞人。我根本就没看过。牛角，用脚撞。那个牛角怎么这么脏啊？下雨一下，我要放草，它就抓。它长长尾巴，打了屁股。你拍了屁股。拍了，牛头屁股都拍了。有那么好笑吗？先牛说话是吧？它为什么还没叫呀？不叫，它吃饱了。嗯，还有两只耳朵，还有四只脚，几个鼻子？一个。我见过牛还会撞人耶，一个鼻子，两个鼻洞。鼻孔，嗯，鼻洞，好吧。哇，好大鼻子，好大。两只脚，两只牛角，这么大，这么大，这么大。嗯，你的鼻子大不大？才这么小，那我的那比你更小，比蚂蚁更小。小的鼻子也比蚂蚁好看看，是不是？好了，看完了吗？还没有。好可爱，小牛。又没给它东西吃。那里面好多东西吃啊，它喜欢吃树叶。嗯。给它吃点树叶吃。好了，好好好。小碎，这么小碎不够吃，那塞牙缝塞不了。